大家好，这里是心灵感悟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话题是我们谈论一下，你幸福吗？有人说幸福很简单，幸福就是想要更多的财富，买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有人说幸福是拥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，有一辆属于自己的车子。有人说幸福是有一份稳定的收入，有一个固定的工作。有人说幸福是好好的睡上一觉，有人说幸福是吃自己喜欢吃的美食，有人说幸福是陪女朋友逛逛街，买女朋友喜欢的衣服，有人说幸福就是和家人一起共进晚餐，有人说幸福就是一次说走就走的旅行，有人说幸福就是在休息的时候到河边游游泳、钓钓鱼，有人说幸福就是有一个健康的身体，有人说幸福就是一颗感恩的心，感恩父母，感恩朋友。刚才说了那么多幸福的事情，那在你的生活当中，仔细的想一想，有同样的事情发生吗？其实我们工作当中有很多值得我们细心品味，有很多幸福的时刻，等待我们去发现。其实生活中并不缺少幸福，只是我们忙于工作，忘记了发现幸福，忘记了寻找幸福。我们工作中时时刻刻都有幸福的事情发生，那就慢下你的工作的步伐，去慢慢的去体味生活中的幸福吧。放慢你工作的步伐，去慢慢的体会生活。其实每时每刻都有幸福的事情发生。也许你工作太忙了，已经很久没有跟家人聚餐了，或者已经很久没有跟父母通个电话了，那就放下手中的工作，去和父母打个电话，和自己的家人做一次心灵的沟通，好好的问一下最近父母的身体还好吗？当你通过电话之后，挂断电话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心里满满的幸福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短短的视频能带给大家生活中一点点幸福，谢谢大家。